哎，各位善知识，妙法莲法经上次是把这个鉴宝他品讲过了，不过在鉴宝他品里啊，释迦牟尼佛升空开他，开他的那一段经过情况啊有表法，当时那把这个表法呀忘掉说了，现在简单把它补充一下。本来这个多宝佛的宝塔是身在空中，临三会上在虚空之中，那么分身诸佛已经圆寂了，佛释迦牟尼佛升空到了这个宝塔的面前要开它。开它的时候用右手指开它，那么右指开它呀就表示用拳。释迦牟尼佛没说法法经之前41年都以拳巧方便摄化众生，所以右指表示用拳。开它，它门开了就是表示开拳，在法华会上开拳显实，那么他门开就是开拳，那么见到他里面的多宝佛就见到佛了，那就是显实，表示显实，所以开他见佛就是开拳显实。那么佛多宝佛现前是证明前面进门开拳显实的事实，诸佛都是如此。那么当时开这个门的时候啊，声音很响，好像这个开大乘门一样，如雀观耀。那么这就是比方说由这个法华会上显实之后，在显实的时间所有的一切障碍整个都消除了，所以好像开大乘门的声音就表示退一切的障碍，障碍消除。那么好像开城门的那个样子啊，就秘密的表现，这是后边接触啊还有开机显本，说释迦牟尼佛久远界前成佛的事实，那么这是开后啊。那么后来大众因为在地面上距离他的空中啊比较远啊，那么也见不到那么清楚，所以所有的听众要求希望能够仗佛的神通伟力使大家都在空中，那么因此全体大众仗佛的伟力通通都在虚空之中啊听佛说法，那么这就是经文所说的究竟涅槃终归于空，通通都是去证于诸法实相的第一空，所以大众同住空中而闻法。那么多宝佛分半坐于释迦牟尼佛座啊，两位佛过去佛与现在佛同坐在他中同一个宝座，那么这就是表示佛佛道同，古今不异啊，古代过去诸佛是如此啊，必定是先开拳后显实，那么现在释迦牟尼佛出现世间也是如此，先开拳后显实，那么不但是古今如此，乃至近未来际也是如此啊，佛佛道同，凡是诸佛出现世间十方三世都是相同的，那么这就是显示两佛同坐一法座啊，显示佛佛道同，都是先开拳而后显实，过去现在未来都是一样的。那么大众都住第一空，都升空了，就显示一切所有的听众都能体悟诸法实相，都证第一空，所以大众都在空中
那么这是在当时只是顺着文字消文了，忘掉表法，现在在这里补充。讲过文字消文以后再加以补充啊，好像有点背后添言不入味的味道啊。那么所以这个说法呀，读得事先很仔细的啊，这个用心的注意啊，凡是有所漏失后边再补充，虽然是补上了，可是总觉得呀，以前面的文字啊，很难这个完全打成一片，所以这就是我们凡夫啊，没有真正得到这个佛法的真实受用的说法呀，在文字上打转，未免会有这种的措施。那么这是见宝他品的表法的补充。现在接下去要讲第十二品《妙法莲法经提婆达多品》第十二，那么经文在第253页。这一品经是说明释迦牟尼佛久远劫前在行菩萨道的时候，提婆达多曾作佛的善知识啊，传授《法华经》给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时候的实际情况，来证明《法华经》啊对于行菩萨道的人的帮助之大。那么显示，如果释迦牟尼佛往昔行菩萨道的时候没有提婆达多启示他《法华经》的要义的话，他未必有那么快就成佛，所以证明这个《法华经》是究竟成佛之法。那么证明前面所说的他自己亲身力行的事实，那么由此啊来劝导众生，要成佛道，必定要依法华为主，好好的去求证体悟诸法实相。提婆达多大家都知道了，是佛的堂兄弟啊，提婆达多就是阿难的亲兄啊，亲哥哥啊，那么他兄弟两个。那么提婆达多有些地方翻作调达，调达，调就是提婆，达就是达多的简称啊，有些地方翻作提婆达兜，兜兜率天那个兜啊，只是印度翻音的音调重轻的差别而已了，没有什么特别的意义。那么无论是提婆达多、提婆达兜或者是调达，翻成中国话叫做天热，天热，提婆是天，达兜是热啊，很热的热，气候热的那个热。为什么他的名字会叫做天热呀？据说提婆达多出世的那个时候，人间天上的所有的人都觉得心头很热，觉得很不好受，很烦，很热的情况啊，那么大家都觉得有一种不舒服感。那么因此提婆达多出世的时候啊，大家有这么一个感觉，那么他的父王就取了这么一个名字啊，来纪念他出世的时候啊，有一种使大家心热而不舒服那种的感觉，所以名字叫做天热啊。天好像是自然而然，那个时候他出世了，大家都觉得心头很热，所以叫做天热。后来他出家了啊，那么就以叛逆的方式啊来承托释迦牟尼佛的伟大啊，所以如果没有这个逆境恶法来承托释迦牟尼佛的这个善法啊，清净庄严，那就没有办法完全表现出来。所以提婆达多以他的菩萨道的方式来看，提婆达多是逆行菩萨，逆行菩萨就是以反逆的方式来帮助佛法的教化，那么这最起码有八地以上的菩萨才能做到，
八地以下的菩萨都还没有这个力量，所以提婆达多在大圣教典里面都把它看作是个大菩萨示现啊。那么在声闻法里面都一向都认为是啊叛逆的，是释迦牟尼佛的恶知识啊。只有法华经这一品经，那显明的说啊，提婆达多是佛的善知识啊，那么就是表示证明啊法华经的重要啊。那么接着啊，又恐怕有些人这个差别相啊，世间的种种差别相还在哪里执着啊，没有办法化解，所以最后显示出龙女成佛，异类的众生龙女八岁尚且能够成佛，那么显示法华经真是能够使众生就近成就佛的、哦、那么这里说明这个龙女成佛呀，对后边的一品经有很大的启示，很大的帮助，等到讲到龙女成佛的时候再来说明。那么这一品经虽然说是提婆达多品，实际上它有两种意义，前一段说提婆达多啊做佛的往昔的善知识的经过事实，后一段文殊到龙宫教化度了这个很多的众生，而龙女示现成佛这个事迹，来证明依法华修学呀、啊、真正能够成佛的真意，就是一种事实证明啊。那么现在我们就顺着这个文字啊来加以说明。经文有两段，第一，明昔日达多通经释迦成道，昔日就从前了，久远之前的事情啊。由提婆达多弘通法华经，那么释迦牟尼佛接受他的法华经的指导，那么由此很快就成就佛道，这是第一段。后边第二段，明今日文殊通经龙女成做佛，就是法华会上，这次法华会上文殊师利菩萨到龙宫去教化，也是说法华经啊、那么龙女由此闻经而依法修行成佛，所以龙女做佛有这两段文。先讲第一段啊，明是昔日达多通经释迦成道，这有三段文。第一，明往昔师弟持经之相，师提婆达多阿斯仙啊，弟子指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时候啊，那么他受持法华经经过的实际情况啊。第二是结会古经啊，第三是劝信。现在讲第一，明往昔师弟持经之相，有长文有句诵，长文四段。第一，明求法时节说释迦牟尼佛过去行菩萨道的时候求法华经的是那个时间啊。看着经文，儿时佛告诸菩萨及天人四众，儿时就是指的前面见宝塔品的句诵说完那个时候，释迦牟尼佛对灵山会上所有的菩萨大众，并且天上人间的啊一切听众，还有佛的四众弟子啊，说了下面的话啊，以下就释迦牟尼佛说的话了啊。吾以过去无量劫中求法华经，无有懈见。这就是说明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时候，在久远之前呢行菩萨道为了求法华经，他没有一念的懈怠，很努力无释迦牟尼佛自称在过去无量劫之前那么求为了要求证诸法实相，那么因此他在求法华经，为了要求法华经啊，他到处在求
求这个法华经啊，没有懈怠，没有厌倦的心理啊，这就是说明求法的时间，就是无量劫中有时间。第二，证明求法，正说明求法的实际情况有两段，第一明发愿，第二明修行。先说明过去行菩萨道做国王的时候发愿的经过。以多劫中常做国王，发愿求以无上菩提，心不退转，这是发愿。释迦牟尼佛在多劫久远劫之中为了要行菩萨道那么生生世世常常做国王，一个国家的主人，国王那么常做国王看佛的本身部本源部，像这个大乘藏的本源部里面呢，就有很多记载过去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实际情况。常常做国王，例如《华严经》里面所说的大伟光太子，后来成为转轮王又像这个《汪涵经》里面所说的这个普明王须太那太子之类那都是释迦牟尼佛久远劫前行菩萨道的时候做国王做太子的实际情况那么常常做国王用意就是要行菩萨道，做度化众生那么现在是注重在为了要求无上菩提而求这个法华经所以发愿求以无上菩提，发大愿通愿四弘誓愿别愿释迦牟尼佛发愿要在五浊世度化这个刚强难法众生那么为了要求证无上菩提，那么他的道心很努力精进的没有退转，所以心无退转。下面是发愿，下文是说明修行修行有两段，第一明欲满坛拿行行布施坛拿就是布施，他在行菩萨道的时候第一要先修布施度，布施波罗蜜。那么修布施度的时候怎么样子去修，希望能够使六度圆满那么然后第二名未满般若勤求妙法那么先说在修这个布施度唯欲满足六波罗蜜勤行布施为了要使这个六波罗蜜的功德究竟圆满了所以很努力精进的去修布施。那么布施里面就可以包含持戒等那么很努力的在做这个布施的工作那么布施总不出财事、法事、无畏事这个三种布施。现在这里越财事方面说有内财、外财、内外财的布施，在布施的时候所有的都往外布施，心无吝惜，吝惜吝是坚定的，有的不肯拿出去就是吝，现在他没有吝惜之心，所有的通通布施，一切布施，所以心无吝惜财事方面既然是一国之主的国王了，象、马、七珍、国城都可以拿去布施，这都是身外之物象马只是平常的用的这个交通工具了搬运用的种种的这个的动物七珍，珍是珍宝珍贵七珍就是七宝了，世间的七宝那么我金银财宝等只有他所有的通通都拿出来布施，这都是外财国甚至一个国家他也可以布施一个城
整成的这个价值都可以拿出来布施。象马七珍国城，这都是外财。妻子，这是内外财，也半数内半数外。为什么妻子都可以布施呢？经里面须太拿太子，他就曾做过所有的布施，都布施完了，最后啊连妻子都拿去布施了。不过这个妻子他是人啊，必定要征求他的同意，他如果不同意的话是不能布施的啊，不能因为你要圆满功德让别人受苦，这是不对的了啊，这必定要征求他的同意，他愿意帮助你使你成就这个檀那波罗蜜，所以他愿意啊让你修布施，这个可以。假如他没有没有这个愿心啊，不愿意接受你的这种的做布施的工作，那么你就不能布施。所以这个妻与子的布施啊都要征求他的同意。奴婢仆从也是一样的啊，那么这都是人呢啊，那你要把他拿来布施，必定要得到他的同意，然后才可以布施啊。这个奴婢与仆从啊也是内外财，不过属外的成分比较多，属内的成分比较少就是了，不比妻子啊。头目髓脑身肉手足不惜俱命，这是内财布施，把自己的身体生命啊，头啊，就把这个头颅也拿出来布施。目是眼睛骨髓头脑身体的任何身份，手脚还有身体的肉，像这个这个旧格子的那一幕就是把这个身体把肉挖下来换这个格子那么救他的生命，那么这都是把生肉来布施。那么这个内财布施就不能爱惜生命了，俱是生呢，如果爱惜生命就做不了了。不过这个内财是啊必定是大菩萨，最起码得到不退转的菩萨才能做到，他这个忍力成就啊，忍力成就才能做这个内财布施。我们凡夫啊还不能这样做啊，凡夫还没有这个力量还不能这样做，因为你挖你的身心的时候会觉得痛苦，这就不能了。所以必定是要使这个身体不会觉得痛苦，或者是痛苦而能够忍受，才能够用内财施。这头目垂脑这类啊，这都是不退转的菩萨才能做到。我们凡夫能够做到的有一点，现代啊有一点，哪一点呢？可以用这个捐血呀、血抽出来布施，这个可以啊，这个不会觉得痛啊啊。假如年轻人身体健康啊，这个有余力啊，那么血可以出一部分来布施给人啊，来救人，这个可以做到，因为这个还不会有多大痛苦啊，可以忍受的啊。那么我们学习菩萨道，如果生肉之类啊要布施，我们还做不到，不妨捐血，把血可以抽出来捐给这个需要的人啊。那么现在都有这个到处啊捐募这个捐血的地方啊。那么如果要学习菩萨道，可以从这个地方学习，当然要身体健康，而且要没有病啊，血要清净，这样子才能够布施。或者有人呢在提倡啊器官的捐赠啊，捐赠器官，认为这个跟这个内财布施功德是相同的。不过这个器官的捐赠啊都是死掉以后啊，断了气以后两三个小时之内，如果你真正有这个愿力，
不怕那个时候的痛苦，纵然痛苦你认为能够忍受，或者也可以做，不过这个很不容易的。你这个时候发心，哦，我要捐啊，把器官捐出来。可是等到你服刑停止了，那个时候如果你的这个是神还没完全离开这个身体啊，那么这个医师来挖你的这个器官啊，在那个身上挖的时候，如果你会觉得有痛苦的话，那就麻烦了，因为那个时候你又不会讲话啊，那么痛苦又没办法表达啊。万一因为那个痛苦而堕落，那就很糟糕的事情啊！所以对这个器官的捐赠啊，我并不提倡啊，因为这个不是随便人做得到的事情。要么现在身体健康的时候，精神清楚，能够捐的不妨捐；等到眼睛闭起来，那个时候自己做不了主，是不是有痛苦，谁也不知道，因为。这一生无论是谁都没有死过，没有死过，死只能一次，没有第二次。那么只有一次，万一这个死的时候，呼吸断了，看起来是什么知觉都没有了，但是实际上，假如他的身体这个是神呐、还没完全离开，那么挖他的身体、挖他的器官的时候，万一他会觉得痛的话，那就很麻烦了。这一通如果堕落了，那不是害了他吗？所以这个工作呀，虽然是好像一人有好处，可是不能随便，必定要认为真正能够做到才行。还不如我们现在身体健康的时候捐血啊，或者是其他的小部分能够捐的也不妨，那么学习做。看自己的身体健康情况，这个不能勉强啊。那么后边还有经文说到，那么再来研究。那么这是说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时候啊，他修这个布施度，那么修布施度，外财内财都布施，那么布施内财都是已经证到不退转以后，这个在优婆塞戒经啊说得很清楚啊。优婆塞戒经以前讲过啊，那个经里面就说菩萨行菩萨道的内财布施啊，他不是不会痛，会痛啊，纵然痛啊，他有这个忍力，忍力成就了啊。那修到这个忍力成就，纵然痛苦他能忍受，那就没有关系啊。我们举个例子，各位看过三国吗？三国演义里面关公关云长，关公他这个手背啊被这个毒箭射伤了啊，那么医师给他开刀啊，那不是像现在的开刀啊，哦，那很不简单的啊，他说要把他绑起来然后才可以开刀，因为这个很痛的。那么关公说这个没关系，你开好了啊。他还在下棋，一边下棋一边呢、让他去开刀，哦，这个血啊都流下来都一大盆呢、他若无其事啊、那么开这个肉挖开了，那骨头都发黑了，把那个发黑的地方的骨头都是用刀去刮掉，刮的这个声音啊咔咔咔都有声音啊、旁人看到啊都发抖啊，害怕呀、可是他若无其事，你有这个忍力可以这样做啊，没有这个忍力，那么碰到这种情况你受不了的话，那就有问题就会出来的啊，所以只有看自己的力量啊。那么这是说菩萨在行菩萨道的时候最重要，他要先把这个布施度修圆满，所以说明要为了要满足这个布施波罗蜜，所以内外财通通布施啊。十是人民以下第二，说明要满足这个般若波罗蜜啊。十是人民寿命无量，唯以法故减舍国威，为政太子，击鼓悬铃，四方求法，谁能为我说大圣者，我当终身恭节走死。这是求满足般若波罗蜜啊。为了要修这个满足般若波罗蜜，就勤求妙法啊，就是求无上大法，就大圣佛法啊。那个时候释迦牟尼佛行菩萨道的时候，有一世做国王，他的世间里当时的人民的寿命很长
寿命无量，无量是有量的无量，只是算不出那么多就是了啊。他为了要求法的缘故啊，做了一段国王的这个时间，后来他为了要求佛法，要满足般若，所以把这个国王的地位啊舍掉啊，那么把这个或者是把政权呢、啊、委托给太子去执政，所以或者是减舍国威，就是把国王的地位舍掉，或者是委政太子，委托啊把这个政权交给太子啊去处理国家的政务，那么他就到处去求法了。求法怎么求啊？你不宣传谁也不知道你在求法，所以击鼓就敲鼓了啊，拿住鼓到处敲啊，下命令啊，到各地去宣导啊，四方东西南北去求法啊，说如果有人能够为我说大乘法，我愿意尽这一生的身体呀、啊、来供养他啊，来做他的走死，做他的侍者，吾当终身恭敬走死啊，尽这一生的身份来帮助他，来照顾他啊，做他的使者，那只要给我大法就好了。下面第三，心志下第三，求的法师啊，因为求法就有因就有果了，你又发心就有相应的机会啊。时有仙人来拜王言，我有大圣名妙法莲华经，若不为我，当为宣说。那个时候有一个仙人仙人就是修道的人呐、啊，修学佛法的人，来禀白于这个老王说：“我呀有个大圣教典，叫做《妙法莲法经》啊。那你不是说，如果有人给你大圣教法，那你就要终身恭敬走死吗？你如果不会违背我，能够做我的侍者啊。”那么我应当就会替你宣说这个法华经，已经得到法师了。第四，受法奉行，王闻仙言欢喜踊跃，即随仙人供给所需，财国及随实心摄食，乃至一生而为创作，身心无捐。既然得到佛法了，这个仙人就能够传这个佛法《妙法莲华经》给他啊。那么王听到很欢喜了啊，那么就跟随这个仙人呢，到他住的地方去，亲近他，跟他学这个《妙法莲华经》。那么仙人所需要的都给他供给啊，都供养他啊。例如说采水果啦，或者是挑水汲水啦啊，打水啦，或者是捡柴啦，拾星星是柴星，烧火用的柴啦啊，或者是去捡柴，或者是摄食，就是说替他做饭啦啊，拢饮食的东西啦啊，乃至超略此，略掉中间要做的工作多得不得了了啊，甚至啊以身而为床座，把这个身体当作床座给老师这个作物，他都可以呀、承担。身心无倦，就是这么辛苦去做呀，他的身体他的内心都不会有疲倦的情况而且这样的攻击不是短期间呢，时间很长哎。所以说于时奉师啊，经一千岁，千岁就一千年了啊，天天这样做，做一千年，好辛苦哦，这个很不容易的事情啊。唯以法故，精勤节食节食，令无所发啊。为了要求法的缘故，很精进很努力的去恭敬老师啊，侍候他啊，使令他没有一点点的缺乏，就是他所需要的通通要满他的心愿啊，让他都能够得到受用，这样子去侍候老师，才能得到这个法华经的妙法。这是长文，下面是句诵
至诵有四段，第一诵十戒及正求法，重诵这个前面的求法的时间跟真正求法的经过。而是世尊欲重宣此意而说句言，为了要重说前面求法的意义啊，用句诵重说一遍。我念过去劫为求大法故，虽作是国王，不贪五欲乐。我想到过去久远之前行菩萨道的时候，为了求大法，就是妙法莲法界的大法的缘故，虽然做世间的国王，可是我不会贪着世间五欲之乐啊，这个世间的财色名食睡，或者是色声香味触啊，这些五欲之乐呀，我完全不会贪爱，我一心求法。垂钟告四方，前面说是打鼓，这里说是打钟啊，究竟是打鼓还是敲钟不得而知，也许两种都用吧啊，有的时候敲敲鼓，有的时候敲敲钟啊，用意就是这样子使人家知道他在求法啊。那么找，如果能够找到老师的话，当然就不必再敲了啊。虽有大法者，若为我解说，甚大为奴仆啊。如果有人有大圣的佛法能够为我说大圣法，那我愿意把这个身体给他做奴隶，做童仆做使者，那么来侍候他，我愿意这样子来求法。第二，送求的法师，时由欧师仙来白于大王，我有微妙法，世间所稀有，若能修行者，无道为鲁说。这是求的法师了。前面长文里面只说是仙人，没有说出名字，这里句诵里把名字列出来了，说那个时候有一位仙人叫做欧斯，欧斯仙，欧斯印度话翻成中国话叫做无比，无比就是他的道行啊很高，学问很好，没有人可以跟他比，所以叫做欧斯仙啊，无比仙人呢、啊。那个时候有个无比仙人欧斯仙来对大王说，我有微妙的法，世间稀奇少有的就是法华经，如果你能够修行啊，我应当会问你说。可见这个仙人是有心要教他并不是单要求他的供养而已的你如果真正要修行，我愿意教导你下面第三，送受法奉行，接受他的大法，好好的去实际修行。十万闻仙言，心生大喜悦。那么这个大王听到这个仙人的说话有大法，他心里很大的欢喜即便随仙人供给于所需，随时跟随仙人到他所住的地方供养他所需要的那么下面大概的说出他这个供养的情况。采星及果螺，这个念作螺字，螺星是烧火的烧子火柴了或者是上山采星，或者是采水果树上结的果实啊叫做果例如说桃子梨子树上结的果实叫做果。藤蔓类藤蔓类结的果实叫做螺，就是藤蔓类的果，就是瓜类因为现在的瓜很多了香瓜、哈密瓜什么瓜那么这个种种瓜类的果实，西瓜之类的这些瓜类的果实就叫做螺或者是采星，或者是采水果，或者是采这个藤蔓类的果类螺。随时恭敬于给老师的时候恭恭敬敬不是随随便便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勤存妙法故，身心无懈倦勤就心勤了，心里只是存着要求法的缘故，没有别的心没有别的用意，唯一就是要求法。
所以努力精进去供养老师啊，侍候老师，那么只求得到大法可以修学，这就行了。那么他的身心啊都没有懈怠，没有疲倦，普为诸众生请求一大法。他为谁这样做啊？都是为众生，希望能够使众生都能够成就这个无上大法的利益。所以他请求一大法，就是求法华经啊，希望能够使利益一切众生。这是第三。第四，觉证劝信。总结上文，证明他真实依法修行得到的利益，劝大家要深信这个法华经的妙法，亦不为己，不为己身，即以五欲乐，故为大国王请求获此法，遂至得成佛。今故为汝说。他这样的努力进修侍候老师啊，不是为了他自己啊，也不是要贪求这个五欲之乐，所以他总想做国王啊，他努力精进去求法啊，获就得到这个大法，此法就法华经了。那么由此依法华经修行啊，多生多劫的行菩萨道，到了今生成佛了啊，遂至得成佛，到了今生成就佛道。那么现在正是把过去事实的经过呀对你们说，经故为汝说。那么现在说出来，证明这个依法华经修学的真实的利益啊。这是第一段啊，长文句诵都说完了，下面第二段结会古今，就是从前这个故事啊是怎么回事，现在是谁啊，结会古今有两段。第一，正结会之日，第二，明师弟公报俱满。先说正结会，正结会古今。佛告诸比丘，而是王者这我身师，使仙人者今提婆达多师。这就是结会古今的正结会。释迦牟尼佛对比丘们说，那个时候的国王啊，不是别人了，就是我了啊，就释迦牟尼佛的前身。那个时候的仙人欧斯仙是谁呀？就是现在的提婆达多啊。那么这就是正结会。下面说明师弟公报俱满，师老师指提婆达多啊，弟指当时这个欧斯仙的弟子，就是释迦牟尼佛，他的功德果报都到了这个时候都圆满了。有两段文，第一，明弟子原因报满啊，说明这个做弟子的因地已经圆满，果报得到究竟，那就是释迦牟尼佛成佛了。由提婆达多善知识故，令我具足六波罗蜜。由于提婆达多是个大善知识，帮助我，所以我很快就把这个六波罗蜜的功德成就圆满了。慈悲喜舍四无量心也圆满成就了。那么现在成佛了，32相80种好紫磨金色的身相，这通通都具备了啊。还有十力四无所畏四摄法十八不共神通道力成等正觉广度众生，皆因提婆达多善知识故啊，通通功归于那个时候的老师，就是现在的提婆达多。这些名相前面都讲过的，不必再讲啊。那么成佛了，有32相80种好啊，身相是金色的啊，紫磨金是最好的金啊，是金色身。那么佛有实力的智慧，有四无所畏啊，说法的四无畏啊。那么还有四摄法，不是碍于力行同施，还有十八不共法，那么就是佛果上才有的，其他的众生没有，那么菩萨以下都还不具备，所以叫做佛的以菩萨不共，以二圣人不共的法有18种，就是十八不共法。这是名相前文说过，现在不必重说。那么有神通有道力成等正觉，有究竟成佛。那么现在成佛了，广度一切众生。那么现在能够成就这个果报圆满呢，完全是提婆达多的帮助。
啊，都是因为久远之前提婆达多传授法华经给我，我依法修行啊，有提婆达多的善知识，所以我今生啊才能够就近成佛。那么这一方面他也感谢那个时候的老师啊。那么下面就是为这个提婆达多受记啊，就是说明这个法师妙果当成。法师就是提婆达多的前身阿师先啊。阿师先既然是把法华经传给释迦牟尼佛的行菩萨道的时候啊，那么现在佛为他受记，将来成佛，所以说明这个当时的法师啊，现在果报也将来会成就的。那么这里有三段文，第一名正果成，正说明他的果报成就了。告诸世众，提婆达多却后过无量劫，当得成佛，号曰天王如来。佛对世众弟子说，提婆达多将来再过无量劫，他又成佛，成佛的名字就是天王佛。应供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劫无上士调御丈夫天人师佛世尊，这是佛的十种通号。叫做天王佛十号具足。世界名天道，天王佛成佛了，他的世界叫做天道世界啊。这是说明提婆达多将来成佛，成佛就叫做天王佛，世界叫做天道。那么他成佛以后所化的大众，名所化众，我们休息十分钟再讲啊。